者的信心的提振会起到非常大的作用。我们可以回顾一下历史上4次特别国债的发行， A 股每一次都是从低位走到了高点，这一次也毫无疑问，现阶段我可以毫不夸张地说，这里就是牛市的起点。相信此次特别国债的发行会对股市产生深远的影响。第一次的特别国债发行是在1998年的6月当时发行了2700亿元，用来补充4大商业银行的资本金。特别国债发行之后上证指数从1043点走出了25%的涨幅。那第二次呢，是在2007年的6月的1.55万亿的特别国债，主要是用于购买了2000亿元美元的外汇。特别国债发行之后当年上证指数从4000点一路飙涨到历史的最高点6124点。第三次呢，是第二次的续作，发生在2017年的10月，是因为有6000亿元的国债到期，在2018年走出了3587点的高点。第四次是2020年的3月的1万亿特别国债，主要是用于抗击疫情。这次国债发行之后股市站上高位，盘整了1年之久，赛道股此消彼长，许多10倍牛股就诞生在这一时期。可以说现在你不抄底，就相当于20年前没有买房。就在上周五整个市场一地鸡毛之际，板哥站出来摇旗呐喊，明确地告诉了大家，这个位置就是底部。当时有很多人不相信认为这里不可能是底部。就在昨天，板哥再一次地告诉大家，这里是底部，可以开始抄底博弈了，并且我是有史以来第一次立帖为证，在视频里面明确地给大家点了方向。板哥点方向也好，点标的也好，我只会给到一个答案。昨天给到的答案是华为算力，你们可以今天去看一看这个方向，强势的一塌糊涂。逻辑昨天就已经讲过了，可能有人会不理解认为华为算力涨了这么多还能够做吗？这就是散户与游资的思维差距。散户看的是什么？看的是涨得太高了，为什么不在底部就发现它，反而等它涨了才来说？这是散户的思考方式。而我们游资看的是什么？看的是机会。就拿华为算力来讲上周指数冰点杀跌的时候，你不知道哪个方向能起来。昨天指数反转，与指数共振的是哪个方向？就是华为算力。为什么我不去讲券商？这个时候券商的拉升只是为了稳定盘面，论强度肯定比不过算力，所以昨天出手算力，今天整个板块的涨停潮就一定有你的一份大肉。板哥上周四在文章中告诉你了，我要开始摔杯。上周五在文章中告诉你了，抄底的机会来了，开仓布局。周日又告诉你了，上仓位逆势做多。周一再告诉你准备满仓。昨天最后一次告诉你，新一轮的牛市即将来临。每一步都踩准了市场的节奏，不存在马后炮，白纸黑字写的是清清楚楚的。为什么板哥敢于孤注一掷的点名华为算力？因为昨天英伟达限制芯片的出口已经实锤了，无异于利好国产算力。不管从逻辑面来讲，还是从盘面来看，再加上消息面的配合，没有不看好它的理由。此时就是我常说的确定性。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以前教过大家一个方法一般的小周期的高潮只有3天，昨天第一天与指数共振，你没有去，错过了第一次的上车机会。今天第二天一致性的爆发，你又没有去，错过了第2次的上车机会。明天第3天会不会唱响难忘今宵我不知道，但是明天正常预期会是分歧。至于分歧之后还能不能走强，只能根据盘面的情况再去看了。所以板哥的视频和文章你必须第一时间看，否则呢又将拍断大腿。每一轮周期都在不断的轮回，作为散户来说，你想在这个市场上赚钱，只能去做跟随，因为你没有办法左右这个市场。喜欢板哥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加关注，每天都会给大家惊喜。那今天的视频呢就先聊到这里，更多的精彩我会写在文章里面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昨天板哥收到一位粉丝朋友的留言，他在12月1号全仓抄底了恒润股份，连吃2个一字跌停，留言给我问我怎么办。我说今天还得吃跌停。我就不理解了，恒润是10月份的牛股，当时走的是算力这个题材，
大家还记不记得当时板哥做的是恒维科技，我并没有去恒润啊。为什么不去恒润？那是因为恒润是小鳄鱼引导的标的，至于为什么不方便在视频里面明讲，聪明的人应该都能听懂。可问题是现在都12月份了，再去做算力有什么意义呢？完全是因为跌下来了捡便宜吗？如果是这样，你还不如去抄底中国平安，去抄底31重工，最起码人家还是沪深300的大公司，跌的也够深了。其实这位粉丝的想法我能理解，觉得恒润从高点下来跌了20%多，想去做一个反弹，很不幸啊，踩中了大雷。就在5号晚上，恒润发布公告称，公司收到了董事长家属的通知，公司董事长陈立新因涉嫌内幕交易罪被常州市公安局刑事拘留。实际上啊，5号的盘面就告诉了你，直接跌停开盘，盘中几乎都没有任何反抗的，所以后面的连续一字跌停也是预期之中的事。我很同情这位粉丝朋友的遭遇啊，碰到这种事情我们都没有办法。接下来讲一讲今天的盘面，今天的情绪是有弱修复的，昨天的3个天地板标的今天没有被核死，说明现在这个阶段市场情绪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指数这里依然延续震荡下跌的走势，方向上人工智能和文化传媒这2个方向超预期。只不过呢，最近的这个行情不太好做，市场核心太多了，一部分资金去抱团高标，什么东安、汇发之类的，一部分资金去做跨年腰预期，什么银保、300硕、文一科技之类的，还有一部分资金挖掘新周期，比如锂矿这个方向，甚至还有部分资金在埋伏医药的轮动。今天人工智能和文化传媒又再次崛起，目前市场上的短线资金不够聚焦，没有达成共识，我个人认为还需要杀一杀，等待最新具备持续性的方向出现。轮动行情最不好做了，你去埋伏吧，没人来抬轿拉升，你也赚不到钱；你去追高吧，次日没人接力，你又得割肉出局。现在要不呢你就空仓等待，要不呢你就守住一个方向，赌它成为与主线共振的方向。指数这个位置在慢慢的筑底，需要等待一根大阳线的爆发。其实很明显可以感受到市场风格每天都在风云突变昨天杀抱团高标，今天杀跨年腰2波预期的标的，明天不知道谁又会惨遭毒手。昨天板哥做的中百，今天也没有赚到钱，水下割的，打了个平手，白忙活了一场。最近我们游资的日子也不好过，没有大亏已经就是万幸了，每天都是3000多家下跌，太难了老铁。不行，今晚我得去蒸个桑拿，一是把流感病毒排走，二是放松放松心情，找回暴揍庄家的感觉。明天就是最后一个交易日了，最新的策略我会写在文章当中，大家可以自行去学习参考。那今天的视频呢，就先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2亿股民请注意，这个板块千万不要去接盘，主力机构已经跑路了。如果你现在想去抄底，那你就是厕所里点灯笼，自己找死。这个板块就是食品饮料和白酒。自从2021年1月份见顶以来，连续跌了近3年。前面跌可以理解，是为了杀估值，如今都已经跌到地下室了，为何还是跌跌不休？最根本的原因就是这个板块是外资重仓的板块。大家都知道，这个外资连续几个月一直净流出。内资呢又在炒热点，赛道方向如今是碰都不敢碰，千万不要去做出头鸟。近几年本身经济就不景气，加上在外围风波不断，资本市场承压是肯定的，再加上各种量化的收割减持风波不断，让原本摇摇欲坠的大 A 更加的雪上加霜。现在你想在市场中生存下来，只能去做热点板块，每天动不动就是几千家下跌，涨的全是一些抱团股，其他的股票全都按在地上摩擦。这种普跌行情下，对于绝大多数股民朋友来说，确实太难了。但是咱们没有办法了，只能顺应市场的节奏，对不对？板哥经常收到粉丝朋友的留言，板哥某某某股票被掏了30个点，要不要割肉？还能不能涨起来？每当我看到这样的问题我都是心如刀绞。叫你割吧，真金白银没了，这些可都是大家的血汗钱。
叫你拿着吧，不知道何年何月才能够回本，每天就是阴跌，温水煮青蛙，太难受了。那么普通股民想要在 A 股这种残酷的市场中生存，只能做热点方向，哪里有赚钱效应就往哪里进攻，赚了就跑，打一枪放一炮走人。大 A 没有价值投资，如果有，为什么巴菲特会被割得泪流满面？如果有，为什么犹太人掌管的基金会被割投降了呢？难道他们都